如果你从这里面的言辞可以看得出来，就是美国讲的话都是原则性的空洞，原则性的空洞，没有任何具体的。这是原则性的空洞，会让中国大陆讲的话，会觉得说你不值得信任。我们这次结论不会有结论，尤其王毅部长为什么要去提台湾的问题？他就是认为你美国还在继续搞嘛。那美国人在讲说继续维持台湾现状，但是现在美国在破坏台湾现状，对台湾的军售就是一个大问题啊。那美国的五角大厦最近这一次对国会的报告，也是讲啊，他把韩国、日本、台湾、菲律宾、印尼跟澳洲连成一个链，然后这样围堵中国大陆，台湾在里面啊。那为什么美国要对台湾军售？原因很简单啊，让台湾壮大起来，可以去跟中国大陆打仗啊，打仗还可以维持一段时间呢、这是事实的真相啊。那你美国不是说一套做一套吗？什么叫维持台湾的现状？是你美国破坏，你已经破坏了台湾的现状，两岸之间的现状。那这次台的电话里面，美国没有对这方面有任何的回应啊，甚至没有任何具体的回应。所以中国大陆很简单，没有正式的回应，我们再降级。那为什么这样的美国的川普总统不是这么大的一件事情吗？他一直讲他很高兴啊。那为什么把他这次访中的行程缩短到这样的程度呢？那双方的谈判好像双方的代表团也没有准备得很好啊，代表团也没有正式的去进驻去研究细节啊，然后来匆匆去匆匆，为什么？就是因为这次可能只是要行礼如仪，必须要走一趟嘛。所以我刚刚提到了那个是不是跟那个俄国的那个普京去拜访中国大陆习近平主席，就敲定了，日期也讲好了。然后将来我相信他的现场的规模规格绝对比 Trump 总统要高。那说明什么？你美国不可能会成为我中国信任的盟友。那美国永远不会把中国大陆当作是盟友跟朋友尊重，永远是要围堵 contain China， 永远是要把 China 当作什么 adversary， 当作敌人，这是美国一贯的做法嘛。所以你去看啊，这里面讲的所有东西啊，美方应信守承诺，做出正确的抉择，但是就是代表美国没有嘛？为世界和平做出应尽的努力，美国做了吗？没有啊。那你觉得这里面讲，我讲的最有意思的就是，你看 Rubio 讲的，Rubio 讲说元首外交是美中关系的核心，这有什么意思呢？美国 Trump 总统不是到处都访问吗？那下面讲的双方要维持什么沟通协调，这是什么？我不知道。好，那互相尊重，那你怎么尊重啊？你的尊重做到哪里了哈？妥善处分分歧，什么意思？我也不懂。妥善处分，你认为妥善是什么？我认为妥善是什么？好，为中美高层互动累积成果，什么成果？我不知道。Trump 过去中国大陆来讲说，我成就了什么？我有什么收获吗？我有什么成果吗？啊，寻求美中关系的策略稳定，什么意思叫策略稳定啊？你可不可以跟我解释一下什么叫策略稳定？这个 strategic stability 吗？还是什么 ？I don't know。我不知道这什么叫做策略稳定啊？我跟各位讲，外交辞令啊，最怕的是什么？就是空洞的辞藻，这是最危险的，因为可以随你解释，可以随你做，它那个范围大的不得了，大到上到天，你知道，深到海，所以这些话讲出来之后啊，一讲完之后，中国大陆一定会讲说，对不起，我们不相信你讲的话，我们不相信你会具有任何的诚意。我个人一直在追踪观察，我觉得这个川习会应该不会拖太久啊。那么我也倾向相信，就是5月会发生这件事情。为什么？第一个是今天我看到了，就是国务卿跟外长有通话，这个已经是接近要到元首峰会了。我们也都刚刚有讲过，元首峰会的时候是双方都已经瞧好的事情，但是呢，这个我们感觉好像经贸的部分啊是重中之重啊，因为川普今年要面临期中选举，所以能不能够拿到一个好的所谓的大交易啊，或者是美国占便宜的交易，
变成是关键，不是只有国务卿跟外长通电话哦，这个中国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啊，跟美国财政部长 Bessent 跟贸易代表 Greer 啊，在30号晚上也视讯通话，视讯通话就是急了，要收敛了，老板快要去了。您觉得这一次啊，结果他说进行坦诚、深入、建设性交流，我们在外交舰长，我们在外交系统都待过，具有建设性，很可能就没什么建设性啊，就是还有很多的问题要解决。舰长你怎么看？这个一方面是外交系统，一方面是经贸，你觉得在剩下不到2个礼拜的时间，双方应该都有压力吧？首先，我这样讲，全世界应该都期望他们两个见面，因为现在世局很乱，这是两强的元首碰面，对稳定世界的这个人心是有帮助的，绝对不会有人说他们两个见面，这个世局会更乱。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你要知道，中美现在的关系的问题不在军事不像美伊在那里打仗，中美现在是经济。这个东西就是等同是一场战争啦，所以你看看他们的外交可以说得很融畅。经济的这2个头，何立峰跟这个贝森特，基本上他们就会有一些意见，因为如果经济能够妥协了，基本上中美的关系就可能就是和融了。那这个时候，我很担心的一件事情，因为现在中东那里的问题就是美伊在降温，各位，他确实在降温，而且我觉得他在打一场很大的战争，变成第6次中东战争几率几乎是0了。但是身为台湾的，我们住在这里的，身为中华民族的一份子，我建议各位从现在开始非常关心川习会的最后有没有谈到台湾的问题。为什么是这样子，你知道吗？因为美国很希望在经济上面，川普很希望在经济上面跟中国，现在全世界遇到美国的经济都趴了，只有中国没有趴。那能不能够让中国退让一点？让川普回到国内选举之前，向美国人说，我们经济上面获得了一个很重大的一个成就。你看中国让我们这么多，有没有这种心态？如果川普没有这种心态，我这样讲，川普没有这种心态，他就是走一个过场回去。那我问你，川普靠什么逆转胜在这次期中选举？所以我是川普的话，我是川普的川模的话，我会想说，希望能够在这一次最大的2强见面的时候，能够得到一些经济上面的实力。那得到经济上面实力，我请问你，美国要拿什么去换？这就是我最担心的。台湾会不会成为他们桌上的一道菜？然后各位，你再想清楚一个问题，你就知道这个事情有时候想想，大家都是比较担心的。从2战结束，两岸分裂到今天，统一台湾，现在此时此刻是最理想、最好的时刻。为什么？美军的势力最差，解放军的势力最强，美国的国际领导力最弱，中国的国际领导力最强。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这个我们台湾的这个叫做赖总统，大概是民进党执政以来人民支持度最低的时候。那再加上这个川普想要逆转胜，他又喜欢交易，所以你可以知道，美国47任总统，如果说没有说什么事情是一定的，如果说有一个人想要把台湾交易换得他们自己的利益，这个人川普排名第1。那当然，到目前为止，你可以看到，那真的是最好的统一的时刻哦。那接着你就要想，那是不是再拖下去会越来越好？是不是将来也许3年之后会更好呢？我告诉你，不会最好。为什么你知道吗？你们注意看看台湾最近买的所有这些武器，你站在解放军的立场，你认为3年之后如果发动武统，难度是跟今天比，哪一个容易？当然是今天，因为今天你才开始采购而已，那么多的钱1.25兆通通买回来，将来会知道多少的麻烦事。所以，我真的讲，第一，美国会不会想交易台湾？会，川普是这样的人。第二，北京会不会想利用这个机会，能够对统一更大步迈向一步？我觉得也有可能。他想清楚就是这样，这2个一碰撞，我希望各位现在开始非常注意川习会最后会不会把台湾变成一道菜，最后交易出什么结果？这个美中之间到底要交易什么？除了
经贸的问题以外，台湾问题啊，刚刚舰长也说了，是千万不能掉以轻心啊，因为这一次你不要拿过去的经验，觉得说就没事。可是啊，这个我们周老师啊 Hexas， 美国战争部长讲话很厉害、很凶啊，这个对付伊朗，对不对？对付委内瑞拉的时候，都是一副那个超人的样子。可是啊，在今年的这个一个报告里面，我当时也有点吓到。他说什么？川普政府寻求与中国建立稳定和平的关系，并表示美国无意改变台海现状。还有更精彩的，美国会支持强势但非对立的战略位置，美国不会试图扼杀中国的成长，也不会企图称霸或羞辱中国。战争部长那么软啊？嚯！我当初也看到这几句话的时候，我吓了一跳。可能吗？我第一个问题是说可能吗？因为你要晓得啊，美国很有意思啊。美国这个历任的总统啊，对于两岸关系都有不同的说法。但是你看，美国从它的智库开始，到它的国会，到它的政府这些主要的机构啊，对台湾好像对两岸都一直没变过。我不知道这个词汇上、词藻上的一些修饰，是不是代表它真正会变？因为我最常看的就是美国五角大厦在美国国会做的报告。我看那个报告，我觉得会更正确。但是正确表达两个讯息很有意思啊。第一个，美国五角大厦把对台湾的军售，其实当作是美国军工复合体，要求美国建军的最好的一个理由，也就是帮美国军工复合体去争取生意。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是什么？一直都在讲说，美国必须还是要持续能够在各个方方面面能够压制中国的军事力量，也认为说中国大陆的军事力量的强大，对美国来讲是一个很大很大的一个威胁，所以对中国大陆从来没有把它定位从 adversary 变成 friend 或者变成 alliance， 这个都没有哈。所以我认为这个基本上美国并没有变。那美国当然五角大厦到国会报告一定是要预算要钱的嘛。那不讲的危机大一点的，我看那个报告很有意思啊，其中还有一个亚洲人，大概也是华裔的美国人，在里面报告说的结结巴巴的，支支吾吾的念一个稿子都念得不是很顺啊。那里面讲的什么意思？还是美国军事必须要强大嘛，必须要增加美国的军事预算嘛。但他并没有说把中国大陆变成不是一个威胁，反而把中国大陆持续当成一个最大的威胁，尤其在亚洲。但是美国很多的政策，你可以看到 ，Rubio 在讲这些话的意思啊，其实是帮 Trump 在铺往中国的这条路啊，是变成一个康庄大道。其实大家也都知道，前一阵子美国白宫尤其 Trump 已经交代下面的所有的部会首长、所有的相关官员讲话，对中国要客气不可以有任何的冒犯，对不对？对。为什么？此一时彼一时啊，在这个时候 Trump 要去了，一定要大单子嘛，没有大单子怎么证明他成功嘛？一定要大单子。等到大单子拿到之后呢，回头再改变也不困难啊，对不对？所以我觉得第一个，美国国会对中国大陆的态度没有改变，美国的五角大厦军事单位国防部对战争部对中国大陆的态度并没有改变。那至于说 Trump 总统可以前一分钟讲的话，后一分钟不算话，那所以我的看法只是说，这些都是静观其变你看他到最后怎么做了。那里面刚刚讲到一个 Bassent 跟那个何立峰的会谈，我觉得最主要还是关税的问题，是经济贸易的问题了。是那为什么会要这样谈？其实还有一个原因啦，因为加拿大最近打了美国一个大巴掌，对于美国对于加拿大要恢复过去的那种自由贸易的关系啊，加拿大是 say 了一个 big no， 所以对美国来讲伤害很大，在这边要补一下。这个川普会不会接到大单哦？不知道，但是中国接到了一个大单哦，什么呢？就是中国跟他的铁哥们巴铁巴基斯坦
这个中国自从2015年的11月开始，推动这个习近平国防与军队的改革啊，叫全面深化国防与军队的改革以来啊，超过10年，中国的军工的企业还有军工技术越来越令人刮目相看啊。我们姑且不谈最近的这个委内瑞拉或者是伊朗，但是在去年呢，巴基斯坦跟印度啊交锋的时候，就看到了这个把印度买的这个法国制造的这个阵风这个飞机打这个压着打啊，等于是中国大陆的预警，加上这个电战，加上空中指挥，可以让他自己外销的军品啊发挥到这个战力，是我们第一次看到。我想请问舰长，这个现在要卖8艘潜舰呢，这个而且是4艘是要在地去制造，中国现在怎么这样子，怎么往外扩张？中国把他自己的军事的能量，因为他也有军工企业。是，其实军工企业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外交的项目，就是你跟很多国家往来哦，你是靠军工的这种军售建立双方的关系。我记得我曾经听过一个长官还在位的长官，很高阶的哦，他有一次闲聊时跟我讲，他说台湾跟美国如果把军售拿掉，整个都拿掉，我们从头到尾都没有军售，两国要谈什么事情，大概还没有什么东西可以谈的。你说要谈什么？军售占了很大一部分，所以你如何利用军售去扩展你的这种国际交往，其实是每个国家在思考的。那中国大陆从最近开始都在想到做这些事情。去年的这个叫做巴基斯坦跟印度的战争哦，那是2个不同档次的，你知道？那当时好像是5-0，好像是这个样子。我跟你讲，如果他们不停战哦，如果印度不回去哦，继续打下去哦，可能是70-3、60-2，因为这2个是不同的时代，你就没有办法打，你看的也看不远，打也打不远，这是一个。那第二个，大家去看一下哦，中国大陆的这个原级的潜舰外销型哦，它现在卖的除了这个巴基斯坦的8艘之外，它还有个德国的3艘。德国的3艘，因为它后来有个 MTU 的主机是这个德国对不对？泰国的3艘主机是德国的，德国说你怎么能可以把我的东西卖给别人？那德国拒绝给他 MTU 主机，所以泰国那3艘起了一段争执，就是说那我不要了。那到了今天，好像还有1艘，最后又因为中国大陆也有自己的主机哦，它也自己生产，但是就是因为你换了一个主机，它不要，这是一个。那3艘卖多少钱，你知道吗？它的性能是比我们要好很多的，而且我们一直在说潜舰有个叫做AIP 啊，就是独立的气密的系统，可以让它的潜伏时间从原来的好比说4-5天变成2-3个礼拜，在水下这个传统潜舰差异很大。有这个叫做气密的这个系统哦，原级的，它的性能、外观通通是也属于世界一流的。它1艘卖100亿，就是120亿给泰国的。那我这次看了这个巴基斯坦的8艘，它是2015年习近平到巴基斯坦访问的时候承诺的，然后那是4月他承诺的拍板，然后7月他们就签约了，到现在大概是10年。它的前4艘是在中国建造，后4艘是技转到这个巴基斯坦建造，所以这个有一个叫技转的费用，而且你要去扶植巴基斯坦设立这个工厂，这也是一笔很大的费用哦，不只是买而已。那这样子的钱大概1艘是3.5亿到5亿美金，因为我们看不到很详细的数字，大约也是100亿1艘。你们知不知道我们海坤多少钱？我们海坤530亿。如果我们拿着530亿跟中国大陆去买原级的，性能远比我们现在这个要好，又有 AIP 系统，价格是它1/5，那还只是单独去买而已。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中国大陆的军工的企业真的是，只要跟他买，大约都是袖钩短袜。我这个台语不知道讲袖钩短袜，袖钩短袜，袖钩短袜，一直都有这个。他买什么东西都是，他在全世界卖这个柴油潜舰是一个很不错的等级的，100亿左右台币1艘。即使扶植巴基斯坦去，自己让他建立，
价格也没有加到一个不合理的数字。不妨你们去看一看，这个德国扶植韩国去建立它的自制潜舰能力，它从头到尾付了多少钱？那是一个天文数字。可是巴基斯坦真的是一个很叫做 CP 值非常高的一个价格。那这就是证明中国的实力其实在增长。一个国家其实想要扩展它的国际影响力，最大的一个就是军火。为什么？军火是一个国家的安全。如果某一个国家的安全必须要靠你就好比说台湾、韩国、日本，很大一部分安全是靠美国所以他们敢不敢不听话？你说那就是它一个关键。那中国大陆现在也在升高它装备越来越好，价格也便宜，它也在升高它的国际影响力。透过这个是最容易达成的。那印度洋在不久的未来就多了8艘潜舰在底下活动潜舰天然的最好潜舰是天然的隐形战力，那这个是对未来，尤其是海上的态势都会有最大的影响。谢谢今天舰长，还有我们其实周老师。我经常在想，谢谢我们是不是能够到大陆请他卖几艘这个船给我们？两岸如果和平，为什么不可能？他当然会愿意卖，我们对啊打折买。去中国大陆时间好像也只有1天半的时间。你怎么看这个将来的会谈会有什么样的结果？第一个，这个会谈呢不会有什么重大的成果，基本上川普来就是要沾个酱油，表示我跟全世界第2大国家如此友好，中国是如此的支持他。因为他现在在全世界的这个外交环境跟各道德规律的裁判上他都已经落下风。对，急于要捞回一点。但是这个问题不管你时间长短，王毅打这个电话就先告诉你，你不要想回避台湾问题。对，那台湾问题我告诉你就是红线，因为他也要考虑到川普完全不提这个事情，因为他不想做出承诺，又不想放弃对台湾获得的军购利益，对不对？所以那王毅就先打一通电话，这个问题你要表个态嘛，就是逼着川普对这个问题，你不管是怎么样支持不支持，支持反台独或者反军购，那你总要，因为这个会议就双方礼物互相交换一下可以谈得拢的，我释放点什么，我采购一些什么，这是一个小的交易，因为时间太仓促。对，这个仓促已经轮不到说有争议的问题放在台面上要2个总统级的。为什么会这么仓促？已经准备很久了，又改过一次日程了。因为仓促是一定的，因为川普被伊朗搞的是焦头烂额，而且这个时候很多东西受制于中国，他又有求于中国，所以这个时候川普能够很嚣张的摆出一个高压姿态来获取更多的战略利益吗？我相信不可能。对，好，既然是不可能，所以我才讲他是沾酱油，争取到一个形象上很好看。你看，我受到习近平的尊重，虽然你德国调笑于我，很多国家英国人呛我的反对，尤其是查理王子。对，那个国王不阴不阳的给你损了几句。哇，他损了很多很多，等我们可以谈一下。我看了这篇演讲是非常高明的，表面上你看美国参众院的这个议员站起来不知道鼓掌多少次，但是骨子里也是默认你讲的对，你英国的大宪章是你美国承继的东西，那国会的权利你不尊重，现在这节骨眼就在明天呢。对呀，查尔斯王子选在这个时候谈这个事情，这是很大的一个巴掌给所有的参议员、众议员一个鼓掌，你们要坚持你们的权利所以你想想，川普以自己的这个嚣张的言行已经让大家，你看那天查理王子下来，照理讲是查理跟中国这个美国的官员握手，对，结果那个手伸出来，川普挡开来，他自己上去握手，这你问问介正，这个在外交上那不是天大的笑话吗？就暴露出了你这一个丑陋的商人的一个面目，没有修养对。那这一次到中国大陆去，他最注重的是什么？维安，搞得北京哎呦，北京也不知道接见过多少全世界的领袖，对，有没有必要做成这个样子呢？因为
川普被刺完以后，有个叫做后怕，对，后怕，就是说阴影，哎，那个有个什么预言家还说，你躲过我第3次、第4次，所以你看美国的外交官重点放在什么？维安，你知道吧？所以相对的，贝森特的几个商业上的东西都不是重点，我觉得只能做小小的交易跟交换，要不然不能空手而回啊。就是我跟中国达成某些协议，所以王毅才有这么一通电话，先把题目点出来，好歹你给我个说法吧，你可以不采取行动，但是你要给我个说法。所以这个问题啊，对赖清德是不太有利的。你看这个时候，要从川普的嘴巴里讲出像拜登一样，我可以出兵维护台湾，我觉得不太可能。哦，对，刚刚讲的一件更有趣的一件事情，就是说，那个乔尔斯国王啊，到了美国之后啊，竟然去在晚宴的时候，他夸奖了这次 Trump 受刺嘛，对吧？遇刺，他夸奖了那些安全的人员，说他的表现很好，但其他就没提了。中间的反讽真的是很厉害哈。杰森老师啊，这里面开始看一下了哈，太有趣了哈。这里面我想把它稍微解释一下，因为我觉得从字面上看不太出来。他先提的是那个白宫的那个东翼的调整嘛，对不对？对。其实这个不叫 real estate， 不叫房地产在开发的，就是说这个白宫本来就是一个建筑物的，就 real estate 讲的是一个建筑物。他说你在整理过白宫，把它打掉，重新来。他说我们英国在18几年就已经做过了，因为英国那时候打美国嘛。他说我已经做过了，1814年啊。然后第二个笑话就是说。Trump 因为到了欧洲去，很骄傲讲，如果没有我们美国当时2次大战保护你们的话，你们今天被德国侵占了以后，你们现在欧洲应该讲的都是德语。那个乔尔斯国王更有意思啊，他回答讲说，他说如果不是我们英国的话，你们现在应该在说法文。对，因为当时法国也在打美国，那英国帮忙美国把法国打败了，那这应该是英国的功劳啊。所以说，他回答 Trump 真的很有意思，回击他，对不对哈？那再讲登月计划，这更好玩了。他们讲登月计划是一个什么计划？讲的有一个英文的名词。讲完之后呢，那个你知道，他那英王又补一句话，他说 I rather suspect， 他只是很客气来讲，他说月球应该是我们的。大英帝国的一个部分吧，我们 part of Commonwealth， 很有意思，很有意思啊，就是讽刺啊。你现在美国在做的事情，你要去占领的地方，现在已经是我英国的地方哈。那你如果回头去想一下，那是不是美国现在在全世界把加拿大要变成51个州，把格陵兰要收回来啊，要占领委内瑞拉？那英国会讲说这些事情我们以前早就做过了，这些地方应该是我们的地方，如果我们要坚持的话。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他说这个 Trump 跟这个英国的国王照相之后，因为国王叫 King 嘛，对不对？那美国的国会山庄叫 Hills 嘛。那现在他们合照之后，就讲说，在这个照片里面有2个国王 ，Two Kings。那一个是 Charles 国王，另外一个是谁 ？Trump 国王。这在美国的民主国家里面，这是最大的一个讽刺啊！所以我看了非常非常好笑，你知道吗？The greatest kings 是 Trump 去公开夸奖 Charles 的，但是他也希望是 Charles 也回夸奖说 You are also the greatest king，OK？ 因为 Trump 曾经查过，说他的家谱，他应该是英国皇族的，所以他说我应该到Buckingham 这个 Palace 应该到里面可以去住一下哈。那在这个里面，就是他在晚宴的时候，这个。Charles 国王讲的其实很简短，但是字字珠玑，这个有一点杀心珠玑哈。我建议啊，因为我自己是政治系的老师啊，那我自己又这个在国外念书，所以对于这种英文的幽默，我本来就比较敏感。那这一次，我建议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如果有空的话啊。那个，反正现在工具都很发达，你把英王在美国国会的演讲，还有英王在这个国宴上面致辞，这2份拿出来，然后如果你要使用 AI 工具的话，更棒啊！它可以解释你这个讽刺点在什么地方，
那个真的是掐到美国人或美国政府或川普本人那个很酸麻的那种感觉，但是脸上还要带着笑容，假装没有受伤。那个 Trump 已经在现场，已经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对，这个除了刚刚看板以外啊，这个英王还有在这个国宴上面啊，要互相送礼嘛，他就送了一个船上面的钟，那个敲的钟，当当当的钟，那个船啊是英国的战舰，那个战舰的名字叫 Trump， 所以呢，他们为了表示好意、友谊啊，对 Trump 的显示好感，就说当初我们古时候有一艘战舰，上面那个的钟啊，就是那艘战舰叫做川普舰啊，川普舰上那个钟啊，拿来送给你，这个够面子吧？哎，他后面补一句，他说如果你将来有 trouble 啊 ，give us a ring， Give us a ring 。美国碰到麻烦，你敲个钟，我来救你。所以这个绝世精彩，帮他写这个演讲稿的人高明，我觉得高明的不得了，厉害。那你有没有想过，美国在新的战舰叫做 Trump？我看应该是这川普真的要干啊！对啊，他连手机都敢叫 Trump， 对不对？可能下一次他回访英国的时候，他会把那个战舰上面一个新的设备也送给这个英国的国王。对。If you need help, just ring the bell。没错。Ring the help。这里面非常非常有趣的就是这整个的发展了，但是基本上来讲，各位可以看到，姜是老的辣。对。姜是老的啦，你看那个英国国王在国会里演讲，在晚宴里面演讲，那个风度、那个气度，徐徐委婉道来。而且我要跟各位说，这个 Charles 国王啊用的那些英文的字句啊，大家一定要去念。我觉得，对。你记不记得那个美国在攻打伊朗的时候，他说他是史诗级的，史诗级一般的，对不对？对。你会发觉到。英国国王 Charles 在国会的演讲才是史诗级的一般。你看他的文词用词遣字里面的幽默，里面的寓意，哇，真的是有深度啊，那个才叫史诗级的，你知道吗？所以可以把这个演讲叫做 epic humor。那对 Trump 来讲，这不是一大的讽刺吗？讽刺到家了，讽刺到家了。这个各位啊，在全世界，你有时候慢慢去发觉到，其实在我们的生活里也一样。有的时候，如果你很沉稳，能够很用幽默的方式去处理一些你的不同的看法，我觉得那是非常非常好的。好，那有很多人呢，基本上来讲都不会用硬碰硬的，实际上来讲就不会有任何的帮助。哈，各位啊，来，我讲，老帅再讲一点。这个川普现在是掉到醋缸子里面，被英国国王酸，媒体的酸 ，Two Kings， 你忘了还有900万喊 No Kings，No Kings， 这个是一个对照哈。对。第二个，川普还自己讲，我可能是英国皇室的一员，所以查理斯啊，王子国王还蛮有风度。要我是他 ，Hey Cat。Your grandfather here 。那查出来辈分低的话怎么办？川普自己讲，他是英国皇室有血缘关系嘛。那如果查尔斯如果早点准备点资料，一查，就像我们回到大陆，很多年纪的喊我爷爷一样，因为辈分会差嘛。那美国常常都喜欢叫人 Hey Cat，Hey Cat， 对，因为这个东西我跟你讲，我最欣赏美国的总统谁呢？雷根。对。是一个演员，他面对很多问题是用 human sense 解决，对，这才是政治上最高明。我不跟你硬杠，讲一个幽默的笑话就把无形中间的压力卸掉了。今天查尔斯国王在全世界讲，他地位已经落到第3、第4了，是一个没落的一个国。对，但是不有失他英国当年的这个地位。对，用很幽默的话把自己有凸显出来。相反的，看着你这个暴发户，面对我的这个讲稿，你反抗也不是，不反抗也不是。他特别引用英国的大宪章，
跟你美国的宪法精神是一贯的。是的，那这个话又正好打中了美国参众两院的国会议员对川普最不满的是，你没收了我国会的参政权。checks and balances。对，这一棒子打了，所以你看那参众员都起立鼓掌啊。这什么？这是你们的 weak point。那我举出来，你们对川普在5月1号要不要行使你国会的这个战争法的权利？对，哎呀，这个时机用的真是 just make。太准了哈！播报新闻是我的日常，必须时刻保持妆容和皮肤的最佳状态。当来到人生中最重要的时刻，也是 KS 逆时奇迹帮助我轻松驾驭，闪闪发光。KS 逆时奇迹活肤露全效精华、精华霜，多达5种 EGF 6大冻龄关键成分，保湿效果让我非常满意，小细纹也不再困扰我。我就是我自己的最佳女主角 ，KS 让我从容自信，光彩动人。我是我人生中的大女主，我的最爱我做主。KS 逆时奇迹系列热卖中，下单请上快点购，透过中天新闻网 App 下单立减50，或输入 CTI 推荐码有额外折扣。